各位老师、同学们，大家好，我叫王路遥。今天我很高兴跟大家分享我这段时间的研究成果——唐朝两位伟大的诗人李白和杜甫，他们在年龄、家庭背景、作诗风格乃至性格气质上都有很大差异。当浪漫主义与现实主义碰撞，他们之间关系会是如何呢？李白和杜甫的初次相遇是在天宝三年。春夏之交的洛阳，李白受到唐玄宗的赏识，召他入京，他异常兴奋，写下“仰天大笑出门去，我辈岂是蓬蒿人”，踌躇满志的形象表现得淋漓尽致。后来遭遇谗毁，被唐玄宗赐金放还。尽管如此，李白还是经历了那风流得意的三年。而这时候的杜甫意气风发，昂扬四溢，不恐人间疾苦，会当凌绝顶，一览众山小。他的心胸气魄，俯视一切的气概，使他光芒四射。所以，都在壮年时期，都有着雄心壮志的抱负，拥有相同的爱好，都是嗜酒如命。尽管当时李白名气远大于杜甫，可杜甫也正是风华正茂，两人以平等的身份建立起深厚的友谊。当年的秋季，李白与杜甫再次相约，同游两宋。天宝四载，又同游起照。他们饮酒赋诗，游山玩水，炼丹求仙，寻访隐士高人。羽翼东门客，怜君如弟兄。醉眠秋共被，携手日同行。两人如亲兄弟一般，喝醉后同盖被子入睡，白天携手游玩。而李白也不禁发出感叹：“醉别复几日，登临便池台。何时石门路，重有金樽开。”就这样，在这年秋天，杜甫与李白在鲁郡相别，从此一生再无相见。在他们分别后，还是有联系的。从杜甫写的《寄李十二白二十韵》中可以看出。他对李白，无论是生活现状还是心境，都了如指掌。此诗既是寄给李白，那就足以证明他们之间已经是有书信往来的。性格决定命运，命运决定性格。两人分别后的经历，使他们的友谊发生了变化。安史之乱是唐朝盛衰明显的分界，在跌宕起伏的那些年里，一个强盛的帝国崩溃了。世家出身的杜甫骨子里还是有浓厚的儒家思想，在他客居长安的这十年，父亲去世，自己求仕不举，加上外部环境的挤压，他所遭受的磨难使他的性格已经不能和初遇李白时那个意气昂扬的他相比了。安禄山叛乱，李亨与李陵的兄弟之争，李陵的意气之举不仅断送了自己，还差一点让李白招来杀身之祸。对此，杜甫是同情的，但也可以猜想，杜甫一定有所不满。肃宗下令剿灭永王，李白也被定罪为忤逆，长留夜郎。杜甫作为饱经忧患、心怀天下的现实主义诗人，他忠君，他仍抱有一饭未曾忘君的忠心，而自己好友的忤逆，可能他从内心是不能接受的。而寄李十二白二十韵，李白，杜甫所想所写也并不是李白的真实意图。李白谗言杜甫不理解自己的心曲。意外，他不懂自己的政治抱负。虽然同处在困境中，但好像他们的关系已经不是十几年前喝酒谈心、亲如兄弟的知己了。初次相遇结为好友之后的漫游，使两人的友谊到达了高点。分别时时的依依不舍，再到之后十几年所遭受的那些遭遇，安史之乱的影响，唐朝由盛转衰的悲哀。这些都使两个人的性格与情感发生了变化。杜甫写给李白的《寄李十二白二十韵》，在李白去世前就已收到，可是李白却并未做出任何回应。
而在李白死后，杜甫对于李白之死也没有任何表示。对比李杜早年交谊之深，足以说明杜甫和李白的晚年是有些隔阂的。所以听完他们的故事，你有何感想呢？但无论如何，就像有人说，天不生李杜，是叹万古如长夜。诗仙与诗圣的相遇，盛唐走向晚唐的落幕，都让我们全面了解了更加真实的历史。非常感谢大家的聆听，也感谢给我提供帮助意见的蔡征同学和秦鹏同学，他们肯定我的选题方向，指出不足之处，让我从政治背景安史之乱中做出更深层次的剖析。这些都给我的写作内容提供了更好的帮助。最后再次感谢大家，我的演讲结束了。